我下沉。今天这个气温还好啊，就是风有点大，也出了一点点小太阳。不过明天开始就会降到零下10几度了，那个时候会特别的冷，对我来说是一件非常煎熬的事。人往往都是在困境中才能够激发出自己的想法嘛。也不知道这支视频能不能发出去啊？因为上期视频我已经说过了，如果说我想不到这个取暖的办法的话，我将永远不再更新一期视频。当然，我更不更新视频跟任何一个网友没有任何关系啊，这是我给自己下的这么一个规定吧。所谓没有压力就没有动力，就是这么个意思。感谢那些好心网友，关心我的网友说什么不要在意有些网友说的那些话，其实完全不需要为我担心的，不要把我的内心想的那么的脆弱。我从东莞出发的第一天开始就有人不看好了，我最后还不是靠着自己顽强的这个毅力，一步一步的这么大老远跑到这个地方来，是吧？所以说完全不需要为我担心的，只是说现在天气越来越冷了，我也需要找到一个保暖的办法才能够继续走下去啊，这条路，不然的话是寸步难行的。现在我起来啊，随便摸一下小黄车上面都是湿哒哒的。接下来这几天该好好想一下怎样保暖了，让自己在里面睡觉暖和，小黄车里面干燥，这是我想做的。一生到盡頭，也願意拖着你的手，從來無後悔，不管笑或愁，也沒有考慮分開走。情從又開始滲透，已令我忘掉了自由，偏偏沒法一起奮鬥，不通的心怎補救，想已可會永久，路程仍似海風永不休，作別時矛盾的苦楚偏要受，試問誰人能夠相依過一生，即使將前途統統犧牲也響，求能明白我光陰在逝流，我共你思念終不休，人隨潮浪去，不可以逗留，這份愛一樣不肯走。情從又開始滲透，已令我忘掉了自由，偏偏沒法一起奮鬥，不通的心怎補救，想已可會永久，路程亦似海風永不休，作別時矛盾的苦楚偏要受，試問誰人能夠相依過一生，即使將前途統統犧牲也響。一荤一素15块，帮我搞一份吧。那西红柿这个蛋是甜的还是咸的？
甜的，甜的就算了，把它茄子。朋友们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我之前说过，等我找到了取暖的办法的时候，我会重新的更新视频啊。现在终于被我找到了这个方法了。看看，这是我自己打造出来的这个取暖炉了啊，完全是按照我脑海中想象的样子打造出来的，看一下这个样子。等一下我就用它来试一下，看看这个效果怎么样啊。我现在换了个露营地了，看看。上一次那个露营地那个地方有环卫工在搞那个绿化，在除那个草，他们说有人要检查，所以我迫不得已又换了个地方。现在找到这个地方更好啊，是这个桥底了的，看看。不过边上都是水啊，挺不错的。今天晚上我就拿这个取暖炉来测试它的效果怎么样。已经进到我小房车里面来了。先来说一下我这几天是怎样艰难的度过的吧。住在北京附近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北京这边啊，晚上降到了零下13、14度，非常非常的冷啊！唉，终于被我熬过来了。终于在今天天黑之前，按照我想要的样子，把这款取暖炉啊打造出来了。这几天就是我有多少衣服就穿在身上，最里面穿的那个短袖、长袖、毛衣，还有那个羽绒服，然后再穿了这一件挡风衣，就这样子，然后装到我那个薄睡袋里面，就这样子度过了这几天。早上的时候特别冷，不行，我又贴了这个暖宝贴啊，在外面买的，然后贴到我的脖子上，还有那个背后，还有那个脚上面。顶到了早上，到了天亮之后，我马上跑到附近的商场里面去。大家都知道商场里面都会开着那个暖气的是吧？我这几天就是反反复复这样子度过了，终于被我熬到了今天了。首先先感谢那些比较热心的网友，说我这几天怎么不更新啊，一直催我更新啊，感谢你们的支持。我也是说过了，因为我说了，只要等到我找到了这个取暖的方法之后，我再重新的更新。我说到了，我也做到了。这款取暖炉大家可能好奇它是烧什么呢？它是烧炭的。因为像我们在外面户外啊，最缺的是什么？最缺的就是电了，是吧？电是比较难获取的。像上次我用的那个电热毯啊，一下子就用了很多的电，还不够1、2个晚上就用完了，所以说显然不现实用电的话。后面我又看了一下网上的那个柴火炉啊，柴火炉非常的笨重很大的，后面也看了比较小型的，但是还是不行。小型的那些，它那些管道啊，还有这些设置啊，全部都不一样的。它不是烧炭的，我这款是烧炭的。因为我想着烧柴火不行，那就烧炭吧。炭刚刚好，因为炭它不会一下子燃烧完，它会放在那炉里面慢慢的燃烧，慢慢的燃烧。我要的就是这个慢慢的过程，因为我人在里面睡觉嘛，不需要它烧得太快，是吧？所以说是满足了我的条件。所有的尺寸啊，还有这些距离啊，还有这个管子啊，都是按照我的想法来打造出来的。叫一个师傅帮我焊接啊，给了他一点人工费。这个取暖炉总共的费用加上这个不锈钢锅，还有就是管，还有人工费，就是100来块钱，不贵啊。按照我想要的样子打造出来了。今天就用它来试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。不成功变成人，反正就是我感觉应该可以。有些网友说这几天是不是想不开，有些网友说的那些话，其实完全不用为我担心的，我没有那么多闲工夫去想那些事，我只是专心的在做我自己想做的事。可能有的网友说我用这个来烧炭取暖，在这里面不怕缺氧嘛，然后不怕一氧化碳中毒嘛？请不要觉得这两个东西是一个摆设来的。等一下我在这里会搞一个孔，然后再用一个管道插上去，把管道从这个孔这里拉出去，它那个有害的那个气体啊，全部从这里排出去了，完全不需要担心的。这个就是我买的管道了啊，你看，刚好可以插上去了。
我来说一下我打造的这款取暖炉的这个取暖原理吧。大家都知道，烧炭取暖的话，跟家里面烧炭取暖完全不一样的。家里面的空间够大，有门有窗是吧？打开门打开窗来，在里面烧炭取暖，完全不需要担心一氧化碳中毒的，不用担心缺氧。当然在小房车里面就不一样了，小房车这么小的这个空间，你必须要做一些应急措施是吧？就像这个管道必须拉到外面去，让它排出那个有害的气体到外面去。原理就是这样，盖上盖子，然后那个有害的气体拉到外面去了。那个炭在里面烧得很旺啊，它会散发出那个热量来，那个热量就会保留在小房车里面，这就是我想要的效果。每一个该想到的细节我都想到了。看看这个是什么？蒸架，就是家里面啊蒸包子啊蒸什么的，我就买了这个放上去。放了这个蒸架之后，它底下也这么高啊，把那炭放上去的话，它不会说直接贴在那个底下去。一来可以让它烧得更好，二来不会直接碰到底下那个桶壁啊。然后我这里又搞了个透气孔、排气孔，真的是完美啊！这几天最难熬的就是等那个快递了，因为快递非常的慢了。反正就是一个一个的到那个零件，现在终于到齐了。今天全部一次性的把我想要的搞好了。我这个网的话就不要了，到时候再重新买吧。这个网也不贵，反正现在天冷也不会有蚊子那些。直接在这里切孔吧，连着这个网啊，因为这个网这里有这个起丝的嘛，起丝可以固定住嘛。如果不要的话，你固定不住的，这样子不行的。完全是按照这个小房车来量身定做的。啊，看看我这瓶水啊，放到这里面的，不用说了，都是结冰的，这几天硬邦邦。看看，我把这管道伸出去之后，它可以固定住，还有这个起丝的这个架子一样的。看看，我现在只要套上去就好了。啊，这跟我脑海中想象的一样的。我买了一箱这个炭啊，这个炭有10斤重，是这种空心炭来的。今天晚上就烧这个炭来试试这个效果了。我这不在外面烧了，就在这里面买了点这个酒精，用这个酒精点那个炭。到时候温度升起来之后，再看看效果。因为这边有这个管道啊，比较大比较重，它会往这边压过来啊，这个桶不正，所以说我得在这边加上一块石头。加上这块石头的话，就完全不需要担心了。看看，现在重量一样了。因为石头在外面是最容易获取的，不用担心的。每一次不正的时候，就找块石头放上去就好了。把这块酒精放上去，然后把这炭夹上去。买这炭的时候还送了这个小夹子，这种空心炭来的环保炭。每天大概1斤应该也差不多了吧。这里差不多是1斤了，可以。打火机没有了，用火柴。好，就让它在这里慢慢烧。这个时候可以盖上了，不用担心了，有烟囱，它不会说灭掉的。这底下还有那个通风的。我想了一下，底下垫上这个炉，增加它的高度。
这样的话不会直接烫到我那个上面的塑料箱。完美啊！这个盖子还是太薄了，可能会盖的不是特别的紧。等下我拿块什么重的石头压在上面，应该是不会灭的，因为有氧气。哎，跟我想的一样，不会灭。反正在北京里面能够买得到来用的话，我就用啊。这个北京筷是在一个小商店那里买到的，买不到的那些我就不会乱用。这外面冒烟了，看到没有，大家？这外面是这样子的，把它折一下，往上。哎呀，看到那个水汽没有？效果来了，这就是我想要的效果，看到没有？哎，忘记了，我还有个大夹子，上次买那个柴火炉的时候送的。这个时候大家可能会好奇啊，为什么我用那个柴火炉放在这里面来取暖？因为柴火炉的上面不能密封的，有那个架子凸出来的，盖不紧。而且柴火炉不能够在不开风机的情况下燃烧的，那个说明书上面有说的，必须开着风机，不然的话那个风机会烧掉。而且柴火炉有这么厚的那个壁啊，它那个导热性肯定也不会很好的，会往外冒的，所以说很不适合，也没有装有这些排烟的管道，所以说还是按照自己打造的这个来取暖。为了更加的有说服力啊，我买了这个量温计。看一下现在这个温度0下，我就放到这里面来小黄车。等一下这温度上来的时候，再看一下这小黄车的这里面的空间的这个温度是多少。如果它升到了10几度，那就说明效果非常的好。我就挂在这里。先吃个鸭腿先，刚才买的太馋了。偷吃了一口，现在边吃着鸭腿边等着它升温。炸鸭腿啊，更加的香。刚才也吃个饭了，那个饭很便宜啊，15块钱1荤1素。手枪鸭腿，哇，慢慢的感觉到这里面很暖和了。哦，很烫了，不能碰了。等一下再看这个量温计了，慢慢的升了这量温计，看一下，慢慢的升起来了这温度。哎，等着吧。有一句话说的，当室内的温度高于室外的温度的时候，就会产生那个冷凝水，那个水汽水珠，就是大家之前看到的非常潮湿的那个水。但是还有一句话就是，当室内的温度远远高于室外温度的时候，里面那个水汽水珠就会完全消失。我就是看中了这句话，所以我要做的就是把小房车里面的这个温度提升起来。给大家看看外面这气温0下11度，刷新一下，刷新0下11度是晚上的7点56分。现在就用这个温度计来测量，看看等下能够涨到多少度。我说了不算，他说了才算。现在的时间是8点13分，大家看看，已经过去了17分钟了啊。给大家看看这个温度计，这里是10度啊，10过来中间那里那个大点那里是5度，5那里过来再2个点17度，看到没有？那绿色那里字那里写着舒适温度啊，高温区是在红色区域那里，不过高温区是在25度以上。现在也就是说我小房车里面啊达到了舒适的温度了，17度，效果非常的明显啊。这个时候可能就会有一些网友说了，不担心晚上睡着的时候不小心碰到这个炉子烫到自己吗？完全不需要担心的，所有能够想到的安全隐患的问题我全部都想到了。我现在就做这个安全隐患的装置。
大家看一下这个安全装置不就这样做好了吗？一个挂钩啊，一边连着一根铁链，挂在这两边耳上面。即使晚上不小心碰到了，它也不会掉下来，也会悬挂在这里啊，不会说烫到自己、烧到自己，而且基本上不会出现这样的错误。为什么？因为平时我喝的矿泉水放在这里啊，早上起来从来没有倒过，都是这样立着的。只是说为了安全起见，做一下这个装置而已。哎呀，完美啊！再给大家看看里面这个碳吧，它烧的不会特别的快的，慢慢的烧，看到没有？慢慢的烧啊，一个晚上应该一点问题都没有，这样盖着。哎呀，可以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温度计，达到了27度多一点了，看到没有？达到了红色区域这里来了，高温区，这个效果太明显了。这边这个窗这里也开一点点，让它通风。刚才为了更好的看出它的效果，我在这里又躺了3个小时。起来的时候发现快12点了，看到没有？给大家看一下外面这个气温吧。我是连着网的啊，丰台区这里刷新，丰台区这里零下12度，看到没有？我开个门看一下外面吧。一开门马上感觉到外面寒气逼人了，这个区别非常的明显。在外面像个冰库一样，里面是像个火炉一样。给大家看一下外面吧，打个电筒，大家看看，看到外面那些白花花的水没有？还有我在外面看一下，哈一下那个气，这区别大吧？喂，进来了，外面太冷。进到小房车里面来之后，马上看不到那个气了，因为这里面温度高了。哎呀，这瓶水大家看一下，刚开始还没有点那个碳的时候，零下11度，这整瓶水就冻成了那个冰块来了。看到现在没有？这就是看得到的效果，因为这里面的温度高嘛。刚才我起来的时候，我说怎么感觉到有点热热的，看一下那个温度计，将近28度，马上把我的外套还有毛衣给脱了，单独穿这一件就足够了。哎呀，以后再也不用担心被冻醒了。想想这几天太不容易了，别说被冻醒啊，一不小心还有可能被热醒。这个地方真的得调好。如果说它里面氧气太充足的话，就会越烧越旺了，里面啊就会非常的热，就像个火炉一样，在小房车里面。没想到第一次使用自己亲自打造出来的这个取暖炉啊，这个效果真的是好的出奇，甚至比自己想象中的还好。这个效果没有让我失望啊，效果太明显了。我终于做到了，跟我当初说的那样子，既能够让自己在小房车里面睡觉暖和的同时，又能够让小房车的内壁保持干燥干爽，没有任何的水汽水珠。毕竟这里面的温度也这么高嘛。现在无论我摸哪里都好，一滴水都没有。看一下这个手，非常的干燥。以最实用的方法去解决了这个最大的难题，这才是我想要的。为什么我要选择烧炭来取暖呢？烧炭的话，它会很低的这个成本。我那一箱10斤装的20块钱多一点点，1斤的话就是2块钱左右。一个晚上慢慢的烧到天亮，1斤应该是足够了的。有的时候在路上捡到一些比较粗的柴火，做柴火饭的时候是吧？剩下一些比较粗的炭放在里面，又可以省点炭钱。一个冬季下去，大家算一下就知道了，还是比较省钱的。小东西解决大问题，治标又治本，太好了！大家别看到眼前这个取暖炉现在只有这么一个取暖的效果，往后能够看到它更多的功能了。现在有了这个保障了，到时候就可以继续出发了。只是说我现在还有一些快递没拿到，这快递实在太慢了，这几天就是为了等快递。拿了快递之后就可以继续出发了。哎呀，话不多说了，我现在继续睡了，刚才都没睡够。这个温度太舒适了，今天晚上可以睡个安稳觉了。谁能想象外面是零下12度，此时此刻。